一转眼啊，距离上次更新桌搭视频呢，已经过去2年了。这期间啊，我的桌面也有着大大小小不少的变化，但是啊，总觉得还不够完善，所以就一直没出视频。前段时间随着桌面置物架的完成，感觉新桌面啊总算可以说是暂时告一个段落了。所以今天啊，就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2024年的桌搭。和往期视频一样，如果是之前提过的产品，那这次啊也就简单带过。如果你关心的产品没有被提到啊，可以先看看我之前的视频，或者啊在下方留言，我看到了呢就会第一时间回复的。首先来看一下桌子啊，桌子呢还是使用之前的 Progressive Desk 桌架搭配宜家朵森1.6米的桌板，整体没什么大问题啊，所以也没做改动。不过呢，随着物品的增加啊，桌面的空间啊逐渐显得有些不够用了。于是啊，我在桌子右侧呢又增加了一个宜家耶博的小桌子，用于放置电脑主机、常用的镜头、补光灯、键盘以及滤纸等等，并把阿莱斯抽屉柜啊移到了房间左边靠门的位置，和旋转了90度的耶博搁架并排放置。而椅子的话呢，我去年底把用了7年的宜家马库斯啊升级成了 Motion Grade 的 Cloud Mesh 人体工学椅。这款椅子的坐感啊还是比较舒服的，将腰托调节到合适的位置后啊，就能够很好贴合我的后背和腰部，提供足够的支撑，并且呢靠背使用了网布材质啊，夏天使用也不会觉得闷热。这款椅子啊，相较于马库斯啊，最大的不同呢，就是有着非常多可以调节的部分。除了办公椅必备的升降和靠背后仰调节以外呢，这款椅子啊还可以进行坐垫的深度调节、头枕的高度以及角度调节、扶手的前后、上下、左右和内外旋转调节以及腰托的角度调节等。这款椅垫啊，可能是为了透气，所以表面啊采用了网格材质。不过因为如此啊，所以宠物的毛发很容易卡在缝隙中，并且非常难清理。如果家里有宠物的话呢，最好选择其他材质的坐垫。我挑选人体工学椅的时候发现啊，其实这款椅子啊是个贴牌产品，很多地方啊都有的卖，所以不一定要买和我一样的牌子。如果你不介意售后可能比较麻烦的话呢，甚至可以直接去源头工厂买，链接啊我就放在评论置顶区了。前段时间啊，因为升级了40寸的大屏幕啊，所以很多时候啊不再需要将 MacBook Pro 打开作为副屏使用，因此啊我就入手了这款由 12 South 推出的 BookArc Flex 笔记本支架，以便将电脑竖立放置。这款笔记本支架沿用了上一代 BookArc 的弧形外观，主体部分啊依然采用了铝合金制作，而不同于上一代的一体式设计啊 ，BookArc Flex 引入了独特的自适应夹锁结构。每当电脑放入支架时啊，铝合金支架腿会自动向内倾斜，将笔记本牢牢夹住，而当电脑被稍微提起时啊，支架就会自动释放，便于轻松取出电脑。这样的设计无需更换硅胶防滑片啊，就可以兼容不同厚度的电脑，又大大节省了桌面空间，绝对是极简桌面的最佳搭配工具。既然说到了 MacBook Pro 啊，顺便就来说一下这款 Native Union 的内胆包吧。这款内胆包啊，设计简约大气，造型优雅。主体呢采用了再生聚酯纤维，采用梭织工艺制作，环保的同时啊，还能有着非常不错的手感。内胆包的内部啊，填充了柔软的缓冲垫，能够防止电脑在携带时磕碰损坏。内胆包的拉链呢，则采用了防水皮革，能够防止电脑被雨水、饮料等侵害。除了用来放 MacBook Pro 啊，这款内胆包也很适合放 iPad 或掌机，平时使用起来啊，实用性还是挺高的。之前的 12.9 寸 iPad Pro 啊，因为体积和重量的关系啊，不太方便携带，所以呢，最近我就将 iPad Pro 又换成了11寸 M4 款的。之前只有 12.9 寸才能体验到 Mini LED 屏幕，而新款不论尺寸都使用了 OLED 屏幕，因此啊，体验上不会再有太大的区别了。既然换了新 iPad 啊，自然少不了新的保护壳了。这里呢，我就用上了 STM Dux Plus 全包保护壳。之所以选择这款保护壳啊，最主要的原因啊是它具有极强的保护性。TPU 外框能够牢牢包裹住 iPad， 避免边角在磕碰时受到损伤。而坚固的背板呢，则能够有效防止划痕和弯曲。Dux Plus 啊，通过了 810H 均规跌落测试，能够承受住26次 1.2 米高的跌落。凭借出色的保护性能和优异的品质啊 ，STM 的产品才得以在苹果官网上架销售。除了提供保护外呢，这款 iPad 壳啊也有非常多实用功能。内置的笔槽支持 Apple Pencil Pro 双向收纳，并且不会影响磁吸充电。上盖的开合可以直接唤醒或关闭 iPad， 折叠后啊还能够提供35度和65度两种支架模式，方便娱乐观影或绘画书写。之前我使用的主要是一台27寸的 4K 显示器，虽然效果很不错，但平时剪辑或者画图时呢，还是会觉得屏幕空间不够。因此啊，前段时间啊，我就入手了这款 MSI 的40寸 IPS 带鱼屏 Mac 401Q2。这款屏幕啊，虽然价格不贵啊，但功能真的很全面，并且呢，显示效果出色，可以说满足了我对于显示器的全部需求。
Mag40 UQR 分辨率为3440×1440，虽然只有 2K 啊，但是屏幕够大，平时使用时啊一般会坐得比较远，因此观感上呢其实也和 4K 差不多，并且得益于这个尺寸啊，看电影时啊有着非常强烈的沉浸感。这款显示器呢支持最高155赫兹的刷新率，1毫秒响应速度 ，VISA Display HDR400。自带色域为 90% 的 Adobe RGB、94% 的 DCI-P3 以及 118% 的sRGB， 并且呢带有 sRGB 模式啊，可以将色彩限缩在标准 sRGB 之内，因此呢不论是玩游戏啊、看电影还是制作多媒体内容都能够得心应手。作为一款游戏向的显示器啊，它也有着许多针对游戏玩家开发的物理外挂，例如夜视模式啊、固定准星等等。另外呢，这款显示器也支持多种输入口，除了常见的 HDMI 以外呢，也支持 DisplayPort、60瓦 Type-C 供电和显示、KVM 等输入输出接口和功能。这款屏幕的后方啊，还有一条 RGB 灯带，不过呢，这个灯带非常的暗啊，几乎不会有多少光线反射到墙面上，所以呢，我几乎都忘记了它的存在。这款显示器虽然强大，但还是有一些我不太理解的设计啊，比如显示器的5项摇杆呢被放在了右后方，而显示器的长度啊超过了1米，所以每次操作啊都要把手伸好远，有点不方便。另外呢，显示器的电源没有单独按钮，而是通过长按5秒摇杆中键来开启或关闭，经常需要开关显示器的场合啊，用起来就会觉得比较麻烦。最近我使用比较多的就是这把 Newfie 的 Halo 75键盘了。这款键盘的设计啊非常的漂亮，外壳呢采用双层结构，上半部分啊是黑色的铝合金，下半部分啊则是半透明亚克力框架。在 RGB 灯光开启之后啊，下面会隐约透露出柔和的光带，与键盘的名字 Halo 相呼应。我选择的键轴呢是 Newfie 柠檬轴，手感非常不错，触发力度适中，敲击声音清脆，并且呢空格使用了 Newfie 的 Ghost Bar 技术，因此啊声音更沉稳单一。这款键盘支持多种连接模式，除了有线以外呢，还支持蓝牙以及 2.4G 无线模式。2.4G 模式以及有线模式下还支持1000赫兹的回报率，用来打游戏啊也是非常不错的。最近我最常用的鼠标，除了之前视频介绍过的罗技 G705 以外呢，还有刚刚入手的 G309。G309 作为 G304 的升级版，各方面都有着非常显著的提升。虽然 G309 的整体尺寸要比 G304 稍大一些，但装上电池后啊，却只有86克，比 G304 还轻了13克，感知呢还是比较明显的。G309 支持 Logi PowerPlay 技术，只需要购买兼容鼠标垫啊，就可以不用安装电池使用。去掉电池时啊，重量更只有区68克，使用时啊，手腕负担几乎感知不到。另外一个比较大的升级啊，就是采用了 Light Force 混合微动，在保留机械微动手感的同时呢，可以进一步缩短触发响应时间，达到了低于2毫秒，可以说是非常的惊人了。另外呢，在 Logi G Hub 软件中啊，还能切换鼠标的触发模式，可以选择光学模式或混合模式，两者的手感完全一样，但光学模式触发时间更快，而混合模式呢则更加省电，可以根据使用场景啊随时更换。鼠标本身采用了 Hero 25K 传感器，支持1000赫兹回报率，400 IPS 跟踪速度，因此游戏性能毋庸置疑。这款鼠标是为数不多自带防滑贴的裸机鼠标，这对于我这种黄油手来说非常友好。鼠标单颗电池呢，可以在 2.4G 模式下使用300多个小时，续航也是相当给力的。我最近入了的这款 Satechi 的铝合金耳机支架外形非常简约美观，全铝合金的设计有着非常不错的质感。除了可以架耳机之外呢，它的底座还自带一个 USB 扩展坞，方便连接平时经常需要插拔的 USB 设备。之前好长一段时间我都是使用 Blue 的 Yeti 麦克风，这个麦克风是 Blue 非常经典的一款产品了，本身的素质呢还行，但是呢品控有点问题。我的这款的 USB 接口只是拉扯了几次就已经接触不良了，实在是对不起这个价格。所以呢，我最近又换成了雷手的魔音海妖 V2X， 对比了动圈的魔音海妖 V2 Pro 后感觉还是电容麦的声音更讨喜一些，所以呢，最后还是决定留下了 V2X。音箱使用的是 JBL 104监听音箱，其实这款音箱不管是音质还是尺寸都和之前介绍过的 104BT 是完全一样的，除了颜色以外，最大的不同就是这款是不带蓝牙功能的。之前呢，因为 104BT 的蓝牙功能我完全没用过，所以这次就省点钱选了有线的版本。这次我在桌面的后方添置了2个 Goofy 的氛围灯，这2个灯支持蓝牙连接，可以使用手机 App 调整颜色、亮度、场景等，也可以使用有线遥控器在预设的几种模式中切换。
这款灯呢支持序列 RGB， 因此可以显示颜色渐变，并且呢亮度非常的高，所以即便是反射在墙上也非常的明亮醒目。另外呢，这边还有一款宜家的瓦罕台灯，搭配莫纳特灯泡，开起来的时候幽幽暗暗，氛围感十足，是个非常棒的桌搭好物。桌面置物架是我手搓的仿 Growthmate 的置物架，具体的制作过程呢，请参看我之前的视频。不过视频里我原本使用了一块贝利斯虎特搁板作为主体，但使用一段时间之后呢，感觉还是厚了一些，并且似乎也不需要 1.2 米那么宽。于是呢，我前段时间又将它换成了1米长的椰脖搁板。有兴趣的话呢，你们也可以动手搓一个。桌垫呢，我使用的是松能素皮双面桌垫。尺寸是150×60厘米，足够覆盖我大部分的使用空间了。因为素皮使用鼠标时候还是不够丝滑，所以呢，我在上面又加了一层毛毡桌垫。毛毡桌垫的尺寸是90×40厘米。毛毡虽然触感舒适顺滑，但非常容易沾上动物毛发，并且呢也很容易起球，所以清洁整理比较麻烦。我之后呢打算换成麻料的桌垫，不知道有没有哪个小伙伴使用过，能分享一下使用感受呢？随着桌面上物品的增加，原来的理线方案已经起不到该有的效果了，因此呢，我又大刀阔斧重新调整了下我的理线方案。我先在二手网站上掏了一块纯色如新的宜家斯考迪斯洞洞板，并且在中间将它用锋利的多用途刀一分为二。之后呢，使用五金店购买的角马将两块洞洞板并排固定在桌面下方原本马姆贝克搁板的位置，并用附带的固定条将两块板上的上方固定住，下方呢则将原本的马姆贝克搁板安装在两块洞洞板中间。之后就可以根据需要使用各种洞洞板零件搭配马姆贝克搁板，将充电器电线插头等固定在洞洞板或搁板上。如此一来不但从正面看几乎看不到任何的线缆，而且洞洞板上还预留了大量的空间，可以给将来其他的设备线缆提供理线空间。好的，介于时间关系今天的桌单呢就先分享到这里了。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还不错的话呢，不妨点个赞或者关注我。谢谢观看，我是哈利，我们下期再见。